好久好久好久都没有来到唐人街了。从疫情到现在应该有差不多三四年了哈。来，希望呢今天先带来的歌唱节目你们都会喜欢，都会满意，好不好？来，我是小英，来马上跟您送上第二首歌，我们的小弟，哈哈，对对，上的一首，来这首《女人的选择》。老师，等一下你帮我找，等一下有一首《可爱的吗》。下一首可爱的吗？来，我们先送上这首《女人的选择》，送给我们的小弟。来，来，听我们唱一首歌。我尽量唱，大家可以唱。有点中的朋友，我先唱你们的歌，先好不好 ？OK。来，送给大家这首《女人的选择》。你被唱的分子，我用全力被放。要这一杯，我喝的就是无穷尽。你带醉的绝情，我说什么都浪费。忘掉这一切，我是我。Oh, shit.
选择，也谢谢您收看。